浩宇呢，我们月见三 Max League 来到了最后的决赛，然后很可惜我们球队月见三 Like Mike 这次没有打进四强，那我还是来帮大家加油，大家有一些好球，然后可以到我们频道里面。那也感谢月见三还有浩宇国际给我们这么好的舞台跟场地，那希望以后可以在这边跟大家对决到。我想做联盟比赛，那我想做就是做到最好，所以目前看到冠军杯就在这边，还有就是一个前无古人没人做过的冠军戒指，这是完全定做的，上面是我们 Max League 的 logo， 然后上面还有就是有曼巴精神的象征。来，所以为什么你们没有晋级呢？我觉得我们太年轻了，然后再来是那时候在报名的时候报太少人了，然后有些是球员啊，大学生一级的跟三级的都有，然后他们刚好要练球或比赛，我们下一季会把人再凑齐一点，然后觉得大家要敢打，拿出你的野性，之后会加油，这次连四强都没有进，好吧，看比赛吧。
是我今天是来吃沙威玛的。那我现在要介绍一下我们创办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ax。我目前是就是越境山 Max League 的创办人。那本身我们的主业是做沙威玛，还有鸡胸肉。对，那我为什么叫越境山呢？我的母亲姓越，那我父亲的最后一个名字是山，因为他们相见相遇之后才开始做沙威玛，所以我就取名叫越境山。肉的话就是会用我们独门的秘方去制作，那里面有我们自己特调的美乃滋，那像你这是有辣味的话，我们辣味也是自己去特调的，所以吃起来是超好吃的。不是，你还有鸡胸肉的品牌？哦，对，我想要做出一个就是没有添加太多的化学原料，对，所以我们就是用尽量是健康低脂的方式去做，所以我现在有做就是越境山的秘制鸡胸肉，给健身或者是打球运动的球员吃。之后我会吃到，我会再跟大家分享。对，然后如果你喜欢鸡胸肉或沙威玛，又喜欢篮球的话，一定要关注我。戴上去，戴上去。